外星怪物披上美艳女子的皮囊，专门引诱单身男性，凡是上钩的人最后都成了外星怪物的美餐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斯嘉丽·约翰逊主演的大尺度科幻电影《皮囊之下》。影片一开始，一个披着人类皮囊的外星人将一个不省人事的女人扛回总部，这个女人也是个外星人，因为任务失败遭到总部的惩罚，她的任务将由另一名外星人接替。这个外星人叫阿丽，她在地球上的任务就是引诱人类，让他们来到自己所居住的房子，剩下的就不归他管了，总部会将人类抽筋扒皮，然后把血肉运回总部。很快阿丽来到地球，开上总部准备好的面包车开始行动。她先是来到商场购买了好看的衣服，接着学习其他女人的样子买化妆品打扮自己，随后来到大街上开始寻找猎物。阿丽的目标是单身独居的成年男性，为了确保任务成功，她首先要了解猎物的基本情况。于是阿丽假装自己是迷路的无知少女，请求路人上车帮自己带路，顺便询问一下他们是否符合条件，但是捕猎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大多数人只会口头为他讲述详细地址，而不是上车带路。就算阿丽开口邀请，他们也会婉言拒绝。阿丽在城市里兜兜转转了大半天，一个猎物都没找到。就在他要放弃的时候，一个胖哥映入眼帘，阿丽再次尝试搭讪，胖哥完全符合他们的条件，而且还愿意上车指路。不过他没有选择跟阿丽回家，没办法，阿丽只能继续寻找。晚上他找到一个纹身男，并将其骗上车。阿丽一直面露崇拜的夸赞纹身男，被美女这样夸奖，应该没有男人会不高兴。纹身男以为自己走了桃花运，被阿丽三言两语骗回家，还迫不及待地想向他展示自己的能力。周围乌漆麻黑的一片，但纹身男只沉浸在阿丽的美貌中，丝毫没注意到危险降临。不一会儿，纹身男走着走着慢慢陷入黑水里，阿丽则面无表情地拾起衣服，继续去寻找新的猎物。次日他来到海边，在这里碰到一个游泳爱好者，通过交谈得知此人名叫杰克，他是外地来的。阿丽一听觉得这个人非常适合做猎物，他使尽浑身解数去引诱杰克。突然远处有一个女人落水，她的丈夫前去救助，可是海浪太大了，杰克见状赶紧跑去帮忙，女人已经被海水冲远，他只能将男人救回岸上。结果男人一心只想去救自己妻子，杰克体力不支地趴在海岸上，阿丽看见后上前拾起一块石头将他打死，然后把尸体拽回车上。落水夫妻的孩子正坐在旁边嚎啕大哭，阿丽却不为所动。晚上外星同类前来处理那对夫妻的尸体，小孩还在哭个不停，但是外星人根本不在乎，他们没有人类感情，自然也不会有同情心。与此同时，阿丽又在寻找新猎物，他悄悄尾随一个衬衫男来到酒吧，里面嘈杂的声音让阿丽有些害怕，她刚想离开就被一群有说有笑的女孩当成一同来参加派对的同伴。阿丽跟着他们进入酒吧，她一眼就看到了衬衫男，急忙上前搭讪。衬衫男看见阿丽的美貌瞬间被折服，迫不及待地跟着她回家。阿丽一件件地脱掉衣服，这让衬衫男完全忽视了周围诡异的观景，结果下场跟上一个男人一样，他们在黑水里飘荡。这时衬衫男发现上一个男人已经成了一张人皮，他的内脏和肉体被外星人隔空运回了总部。第二天，阿丽继续出门寻找猎物，中途有个男人为她买了一支玫瑰花，上面还残留着男人被刺破手指留下的血液。阿丽看着鲜红的血液有些不知所措，她开始对人类产生好奇心，因为外星人从来不会流血。阿丽现在钓猎物越来越得心应手，有时候总部担心她在地球迷失自己，就会派同类前来做检查，如果外星人一旦被发现具有人类的情感，就会像开头的女人一样受到惩罚。好在阿丽只是对人类有些好奇，所以她每次都能顺利过关。这天阿丽在路上不小心摔倒了，路人见状赶紧前来扶起他，并轻声细语地关心他。阿丽很不理解人类的行为，他们有同情心，愿意帮助素昧平生的陌生人，这跟他的种族完全不同。晚上阿丽开车穿梭在大街小巷，这次他遇到了一个相貌丑陋的男人，男人全程小心翼翼地不敢跟阿丽讲话，害怕他会嘲笑自己。但是阿丽跟人类不同，他不知道什么叫歧视。阿丽想带男人回家，可他却很犹豫，阿丽一直在夸赞并鼓励男人，这才将他带回自己家。男人有些茫然地看着四周，他以为自己在做梦。很快这个男人也陷入黑水里，这让阿丽心中第一次产生了异样。他找到一面镜子，仔细打量起自己披着的这副皮囊，这是个美艳的女人，阿丽渐渐有了人类的情感。犹豫再三后，他将那个丑陋的男人放走了。总部听说这件事后，派出一个机车男连夜前去追捕他，很快男人就被抓走。这一切都被一个老太太看在眼里，不过她没有声张，而阿丽对此却毫不知情，她依旧开着那辆车四处闲逛。这天阿丽遇到一场大雾，
他看不清路，好奇地走下车四处查看。之后阿丽来到一家餐厅，学着人类的样子开始吃东西，结果他刚吃了一口就忍不住吐出来。阿丽奇怪的举动引起其他客人的注意，不过他并不在意这个。阿丽舍弃了那辆车，开始徒步行走，感受地球上的生活。他穿着一件单衣乘坐公交车，司机提醒他应该多穿点衣服，不然会着凉感冒的。这时另一名男性乘客走上前来，他以为阿丽有什么烦心事，非常温柔地询问他是否需要帮助。阿丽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只能一言不发地盯着前方。男乘客见状依旧十分有耐心地坐在一旁等待他找自己帮忙，司机大叔也在喋喋不休地劝阿丽凡事想开点。终于阿丽开口了，男乘客把自己的外套给他穿上，还带着阿丽去超市选购生活用品，让他先在自己家暂住。这个好心的男人叫威尔，他给阿丽做晚饭，让他住在家里的客房。阿丽跟着威尔一起看电视，随着他哼歌的节奏不由自主地摆动起手指。晚上威尔十分贴心地送来热牛奶，让阿丽安心睡觉。之后阿丽再次打量起镜子中的自己，他很欣赏这副皮囊。殊不知机车男正带着其他同类四处寻找阿丽。次日威尔带着阿丽出门散步，中途遇见了一个脏水池挡住了去路，威尔果断一把抱起阿丽，不让脏水碰到他。阿丽跟着贴心温柔的威尔逐渐感受到了来自地球和人类的温暖，他不可控制地爱上了威尔。尽管阿丽对爱情的定义并不明确，不过他很享受跟威尔在一起的感觉。次日阿丽穿着威尔的外套在附近的树林里散步，中途碰见一个大光头。大光头见她长得漂亮又是一个人出来的，担心阿丽会遇到危险，于是便好心规劝说这条路不好走，如果没什么要紧事的话就快点回去吧。与此同时机车男还在四处寻找阿丽，阿丽没办法只能在树林里东躲西藏。他在树林里找到一个小石屋，阿丽拉紧外套在里面的石床上睡了一觉，没想到这里竟然是大光头的家。他误以为阿丽是自甘堕落的少女，大光头不怀好意地抚摸她的膝盖。幸好阿丽及时醒来，她害怕地冲出门外，在树林里到处躲藏。如果是以前，阿丽应该会将大光头带回家，可是她现在拥有了人类的感情，遇到这种事只会害怕地逃跑。然而大光头便很快追了过来，阿丽被他一把按到地上。虽然是外星人，不过阿丽现在的皮囊只是个弱女子，她根本逃脱不了。挣扎期间，阿丽的皮囊被撕坏，吓得大光头转身就跑，阿丽则一言不发地脱去自己的皮囊。谁知没过多久，大光头又回来了，他往阿丽身上撒满汽油，接着一把火将她点燃。阿丽挣扎着逃跑，不一会儿就被烧死在雪地中，与那副人类皮囊融为一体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影片的节奏非常缓慢，前半段几乎只是反复描绘了主角是如何搭讪单身男性，然后将他们杀害的情形。这是典型的低成本制作，自然没有太多炫酷的特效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一部完全以女性为主角的电影里，斯嘉丽·约翰逊的表现很有突破性。在一部文艺科幻片里演好一个外星人，远比在商业片里演个变种人难多了。大家看完有什么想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